自己种的因。所以我想行为影响力，各位了解这个道理，所以来跟我背下来，不骗人口才就会好，不骂人唱歌就好听，这样你知道了吗？不说是非，讲话人家喜欢听，不讲没意义的话，说话才清楚，舌头请绑安全带。所以各位，你要制造你自己啊！我们修行就在修这个。如果我这个人经常骂人，这两个人在吵架，我去劝他，你不过去还没事，你一过去两个就打起来，因为你的声音里面过去常骂人，你一开口就让人家打起来。你这个人从来不骂人，劝人好，别人在吵架，你说不要吵了，两个就不吵，因为你嘴巴会有力量的。所以我想，每个人外表、声音、心态，就会给人家一个感觉，一看你就知道。所以我想，那我们为什么要拜佛？佛圆满了，身口意都圆满了，脱离轮回了，充满慈悲，充满智慧跟能力，所以我们要学习它。所以学佛，各位不要把它当作宗教，学佛是人格的发展啊，把人格发展到最圆满，以这样圆满的人格去服务所有的宗教，服务所有的生命，而不是说你是天主教，我是佛教，所以我跟你没关系，那错了。佛陀从来没有把说他是个宗教的教主，佛陀是佛，是一个圆满觉悟人格的教育，生命的教育。就像我们佛教徒很了解释迦牟尼佛的家族，在三天三夜全部被杀掉，只留了一少部分的人，在当时候的国王摩诃兰国王的慈悲与智慧，牺牲自己的生命。当琉璃王跟大将军带着所有部队来杀释迦族三天三夜，那释迦族因为守了释迦牟尼佛不杀生的戒律，所以他们不反击，也就不战争。这是一种很大的一种宗教的信仰，不但不发动战争，结果呢全部被杀掉。那个时候摩诃兰国王看到这个球跟琉璃王求情，他说：“琉璃王，你也跟释迦族有关系，因为琉璃王的妈妈是释迦族的莫莉夫人嘛，所以你就留一点点时间，我跳到湖里面，然后啊，在我还没有起来之前，你放几个算几个，让释迦族留一点后代。”就是这样，结果他跳下去以后，很久都没起来。琉璃王觉得很奇怪，跑了一些人。后来叫人家跳下去找，才知道琉璃王为了救释迦族一点点后代，他用他的头发绑在湖里面的竹尾，这样自杀，所以就救了一些释迦族。那当然这三天释迦牟尼佛头痛欲裂三天，那各位也知道这个故事了。佛陀后来就跟大众讲，往昔过去释迦族整族的人为了要抓这个大湖里面的鱼，用一种红树枝撒到湖里面，然后呢所有的鱼就这样被毒昏了，甚至死了。所以那这些鱼就是现在投胎来攻打琉璃王的部队。两只鱼王一只就是琉璃王，一只就是大将军，这两只生命力比较强，那时候被抓起来吊在那边，还在抖跳，还没有断气。那时候有一个还在喝奶的小孩子比了那两只鱼比了三下，意思说他也知道说他们快死了，因为这样没有杀他，没有吃他，光比三下这个念头，那叫头痛欲裂三天。你只要一个念头丢一改戏，那你就会有业报。在佛教里面告诉我们，众生都是父母，众生平等，就像琉璃王一样啊，
他一定要杀掉所有杀过鱼的、切过鱼的、吃过鱼的，全部被杀掉。所以释迦主在被杀的时候，除了用刀杀死了，因为人太多，所有男人被绑绑丢在湖旁边慢慢淹死，所有女人被断手断脚。为什么断手断脚啊？因为这些女人负责切鱼的，所以我也把切给鱼不你在水里有100%的因果啊，他们被砍手砍脚，跑也不能跑，丢在湖旁边，等他涨潮慢慢淹死。所以佛陀就告诉我们这个真的因果。所以我们相信佛法的人真是如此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所以你要有这种众生一体的观念，这个世界没有众生一体的观念，就是你跟我是敌对的，我是人你是鱼啊，我是人你是动物，我是狮子你是羊，所以就会互相残杀。所以宗教的对立、种族的对立、政治的对立，就会造成这种互相伤害。所以我想佛要我们修空性，万法平等，众生平等，由空性而产生悲心。明明我是你的母亲，你却要杀我啊！明明我是你的儿子，你却要砍我。这是因为有这个业力，人死为羊，羊死为人，你吃掉我，我就要来吃你，你杀我，我要来杀你。你最爱的原来是你最恨的，你最恨的原来是你最爱的。所以因为我们之间有这样子的爱啊、恨啊、各种的业，所以这个业就来牵连，一直轮回，一直轮回。真实的因果故事，你说这个葛居士，那么陆总已经60几岁了，啊，看到老和尚啊，就都在那哭啊。伊讲，伊20几岁就跟因先生结婚，但是唔知影虾米叫做家庭幸福啊，虾米叫做恩爱夫妻，翁阿婆斗阵，那么伊敢会惊啊，互伊感觉真痛苦。那一阵呢，佫无法度忍受是虾米？虽然即卖已经做阿嬷，佮因翁无人伫个阵，佫会较怕啊。所以伊即几十年对少年甲即马做阿嬷，逐工毋是由因翁骂，就因翁拍安尼过来。但是即个无情的先生啊，大家拢毋知，拢讲伊是好人，目口拢讲伊是好人。啊，私底下伊家己真艰苦。但是信佛以后，即个女技师60几岁上啊，可能我过去是欠伊的，所以就逆来顺受，一直忍到今天。但是有一天啊，伊想要知影。我到底是欠阮翁什么债？这世人现在害都还没完，所以知影妙法老法师，所以紧来找伊啊！啊，所以妙法老法师嘛答应，这就是你念佛的愿终于完完了，你还好你了解理由。然后老法师就讲了，伊讲过去有一个好家人，厝的啊娶某，啊个娶水姨啊贵啊的，结果呢？伊家己娶的某，所以伊啊，家己无介意，又看上了厝的一个生了袂歹的女佣，然后就强迫这个女佣强行占有了她，啊，花言巧语，那么改骗来，安尼就对啊。那么过去的女人讲究从一而终，既然去有她的男主人骗了，啊，既然是伊的人啊，所以她就期盼有一天啊，这个。啊，男主人可以真正的、正式的娶她做太太。结果呢，这个男主人那欢喜就来找她睡睡觉啊，发泄一下兽欲；无欢喜就跟她咧拍查甫干咧，佮佮拍佮佮骂啊。就算这个查甫干，这查甫干啊，非常的痛苦，想要死嘛唔敢死，想要走嘛唔敢走。但是呢，一旦一世人的愿望拢无实现，内心里面只有恨。对这个富商男主人刻骨的恨，结果呢，老和尚讲啊，种啊，恁这世人弯弯相搏成为夫妻了。你讲啊，葛居士啊，陆居士，
你就是迄个好野人查甫来转世啊。那么，你起码正在遭受那个女佣的痛苦。你神仙是下面人，各位拢知道，就是那个女佣来投胎的啊。你过去个冷落伤害，已经把咒力的神仙，所以咒力的神仙这一辈子他要向你发泄他前世的积怨。这叫因缘会遇时，果报还自受啊！啊，不过这个女居士听完以后，这里哭啊，一直忏悔啊，所以因为她相信老师傅讲的一定是真的啊，因为伊跟他讲，伊虽然是查甫人，性格外向好啊，交际手腕很好，跟他亲像查甫人，结果因翁呢，伫厝的跟他爱生活，爱做一寡代志，还真像女人啊。除了对自己不好，对象都很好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因果。那老和尚说，你如果要忏悔啊，对今天开始啊，你要想着顶世人的苦痛，那个查某囡仔，你一天给他念一部地藏经，向他忏悔啊，回向给前世的女佣，你如果这样，夫妻关系就会改变啊。所以各位，我想这些故事很简单，不过我认为对咱紧要紧啊，不管你是感情上了、肉体上了、房子啊、金钱上发生什么问题，既然讲好了，卖怪当怪塞啊。都要讲诶，三好，唔能讲囝无好，唔能讲生活无好，唔能讲亲戚朋友无好，没了，忏悔吧啊，自己忏悔。不过妙法老法师所有的因果故事用讲起啊。要忏悔进行爱心加寿险加财，加财忏悔念地藏经啊，乃至念婆门品、念大悲咒都可以啊。烦恼较侪，还要加念楞严经，就慢慢慢慢能够改变我们的命运啊。看各位，不过还有几个现代的故事也讲一讲，希望大家有一个好的印象啊。有一个老木匠啊，在做。做茶诶，啊，做装潢诶，帮人咧砌厝，爱摸死啊！啊，这个老木匠啊，真拍拼，一直做木匠帮人砌厝，啊，赚了钱饲这个查某囡仔。那么啊，这个查某囡仔有机会听到出家人讲佛法，伊就信佛啦。伊也跟他讲：“哎呀，老母早死，老爸安尼善巧拍拼，世间真苦。”所以，迄、那个师傅就讲：“西方极乐世界真快乐。”就要一心两佛，所以呢，这个做女儿的就很认真的一心念佛，哦，念得很法喜。但是做老辈的完全都不知道。但是有闲伊嘛跟伊老辈讲：“哎呀，爸爸世间极苦啊，哎呀，赶快修行，对我念念阿弥陀佛啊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”但是老辈跟他规工想要趁钱，根本就无咧参这，也不相信。结果一天伊老辈破病啊，老啊破病啊。查某囝赶快劝因老爸念佛，叫因老爸听袂落去。啊，结果即、这个做查某囝去跪阿弥陀佛头前，都要忏悔，希望阿弥陀佛开始要安怎互我度我老爸。结果迄天早起爬起来，伊就想了一种方法，即叫做佛力加持。想了啥物？伊就向因老爸讲：“老爸啊，有一个老师傅吼、哦，要起一间大殿，足煞水的，安怎安怎？啊，你要去甲伊斗做无啊？”因老爸听着讲，啦，我若好起来，我一定来找道走啦，啊！啊，恁老师叫做啥物名？因查某囝，阮老师叫做阿弥陀佛。即马拜托你紧去家起一间厝啊！老爸，你爱想讲要安怎起？迄个所在即马安怎安怎安怎？安尼，结果即个要死的老人吼，听查某囝安尼讲，好好好，逐工咧想讲要安怎起阿弥陀佛的世界，啊，就安尼欢喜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啊，这个叫神卡方便多老辈啊，所以我想，阿福讲诶，念如果定，你能一心两分，必定往生。但是别用什么方式，好难意念阿弥陀佛，意念极乐世界，开要紧。佛教不是迷信，要有这个正确的教育方法啊，因为人的命运是决定伫行，人的命运是决定伫行为反作用力。行为，不要乱丢纸屑，不要在学校抽烟，不要乱来，多帮助别人，不要欺负流浪狗，那你就能够有好的命运，所以我想学生最需要这个了，
如果一个学生懂得孝顺，爱对听话，听话就别。